腕表刘行立，天书接地气。大家好，我是刘行立，我也是。你可以走了。要想生活过得去，表盘上就有带点绿。上期我们说过，专业测评的小程序无法评估不同颜色腕表的价值差异。现在如果拿掉颜色这个维度，测评还是相当有参考价值的。下面这几个表都是当下流行的绿色，我们继续说绿盘手表。看这个劳力士的九彩丽，看到了吗？没看到就对了啊，这个款式已经被追封了啊。劳力士日制型，俗称九彩绿，我们前面的节目已经介绍过了。表盘是橄榄绿色的棕榈叶纹理，是一种飞秒激光镌刻工艺。有表友扒出来，这是用在眼外科领域的成熟技术，但必须承认，在高级制表领域，劳力士率先采用了这种超级精致的工艺，再加上市场上对绿色的疯狂追捧，搞得九彩绿劳力士的价格都快赶上绿水鬼了，有点飘了。飞行员是 IWC 的标志性表款之一。二战时期 IWC 同时为两大阵营做飞行员腕表，不过二战时期的飞行员表一般都没有计时功能，表嘛，技术文化的象征，表友们喜欢拿复杂功能当谈资，于是很多品牌就都出了复杂功能的腕表。计时功能码表或者叫秒表功能是最男性化的复杂功能，于是有了飞行员计时表飞机。再赶上绿色的流行，表盘上添点绿还是很轻松的啊。41毫米的金刚表壳搭配绿色表盘，同时搭载了 IWC 自制的69385机芯，从那个蓝宝石后背啊能够看到机芯运作啊，能看到这个柱轮，因为这是一个高档计时机芯的一个标志。它这个表带用的是 Easy Exchange 可更换系统，换起来比较方便一些，可以换小牛皮表带、橡胶表带和金刚链带。 IWC 的飞行员腕表应该说是 IWC 的标志性的表款，但是这个飞行员表它长期用的是通用机芯，直到这款用上了69385自产机芯。自产是一回事，高档不高档是另外一回事。这款自产机芯集成了自动上弦的计时机芯，使这款表成为了名副其实的豪华运动手表。说到豪华运动表，咱们说它的外形。要知道飞行员手表一开始是不讲究造型的，因为它讲究的是功能啊实用，而且军用表说老实话也应该算是一种耗材，所以它这个造型本身并没有什么有豪华的地方，但是它加上了自制机芯把它的档次提升了。虽然这个机芯是自产机芯，但是可见它的厚度是可以的，从表壳来说看起来是比较厚的，但是一般的豪华运动表它往往会通过表壳的设计，比如说整体式设计啊、复合打磨的线条啊，来对它的厚度呢进行一些错觉修饰。但是 IWC 这款飞行员表它没有做这些东西，还是比较忠实的还原了当年的飞行员表的造型的。汉密尔顿的真薄 Intramatic 自动计时码表，这个是纯正的20世纪60年代的风格啊，抹茶绿色表盘和乳白色计时盘，特别美式，推荐给喜欢卡迪拉克或者哈雷机车，尤其是喜欢漂亮国复古风格的朋友。40毫米的金刚外壳尺寸可以应付绝大多数场合了。汉密尔顿这个机芯叫 H31， 原型是瓦勒柱7753自动计时机芯，不带柱轮，但皮实耐用。汉密尔顿改进了发条和轮系设计，动力储存从46小时提高到了60小时，进入了当代自产机芯行列。嚯，这声音真脆！有人痴迷这个宝马车门的声音啊，不知道你们对这汉密尔顿按钮的声音有什么感想？浪琴的康卡斯潜水表，我应该换件衣服啊。前面节目说过，浪琴的康卡斯就相当于服装界对 M65 的演绎版本之一。你看这颜色啊，更直观了，这个绿还真是很接近军绿色啊。这搭载的是自动上弦机械机芯，内置硅油丝，300米防水，虽说是结合的硬核潜水表的元素，加上了明快的大色块，但是颜值还是很高的啊。这个硅油丝机芯和300米防水性能，你真带着它去潜水一点问题也没有，这个表消费起来不费劲不心疼。从外观上看，口径还是相当合适的，标准的潜水表尺寸，而且这个链带呢还是可圈可点的，看它有这个抛光和拉丝的组合打磨，看起来还是很显好的。虽然这个链带是复合打磨的，但是它表壳上呢还是一色的拉丝啊，没有这个复合打磨，不过这是一种潜水表啊，要求的不那么高就是了。浪琴的先行者，去年我们介绍过浪琴的先行者系列啊，今天拿一款大三针看看。大尺寸表冠，环形刻度标识和阶梯式表壳设计，表盘字体钻石形状的石标，超大棒状夜光指针，
先行者系列显然是吸收了后来一些让人眼前一亮的设计，比如表盘的钻石型刻度被镶嵌在一个下沉的表圈，极富层次感。你看这表盘上这个五星，这意味着这款表的机芯的配置在浪琴里算是高的了。天文台认证，还有硅铀丝等等。西铁城 ProMaster Marine 系列潜水表有个中文名字叫深海捍卫者，它这个特点是舒伯泰富 DLC， 就是超级钛富有类钻钛镀膜，表带是 PU 橡胶，直径是46毫米，非常出位。但因为这个是钛的，所以没有下垂感，厚度控制也不错，14毫米。都说绿色是大自然的颜色，但是我们个人跟大自然有什么关联呢？西铁城这款表给我们一点启示，它用的是光动能，不仅是太阳光，只要是可见光就能给腕表提供动力，这也是对电池污染问题的升级解决方案。终身不用换电池，极大地减少了电池对环境对自然的污染。这个品牌的社会责任感还是非常令人敬佩的啊！毕竟沿着光动能的路走下去，必须不断地投入研发，没有消费者的支持也是很难坚持的。有好的理念，有消费者的支持，西铁城这样的品牌就可以持续地设计出高颜值、省心而且价格接地气的表款。这款表的表盘是浅海绿，表壳采用无表耳设计，四角挡板防护，锯齿状旋转表圈，工艺上采用初代表款相同的磨砂处理，呈现出独特的触感。经过 Duratec 表面处理工艺打造而成的舒伯泰材质，进一步提升了表壳的厚度。表盘设计和配色也都继承原版的风格，但指针经过改良，更具有视觉冲击力，佩戴起来更舒适啊！单向旋转表圈，螺旋式表冠，4000多块。这表盘上有 Divers 200字样，说明通过了 ISO 200米潜水表的检测。我相信真正潜水的时候，人们大概率还是会戴这种表，而不是贵出好几倍的瑞士老大的表。高超 M 系列 Sub-01CV， 看过我们节目的朋友对高超应该不陌生吧？维修和鉴定大师。其实他的梦想是制作自己的手表，这个 M 系列的 Sub-01CV 就是一例。这款表集中了对一款优质潜水表和高级制表工艺的想象，这个表盘就是烟熏绿，而且还是变色的。表壳也是整体式设计，复合打磨，防水那是杠杠的啊！佛橡胶表带，全世界只有50个人有机会把玩这款表，不贵，8000多块。小小的遗憾是这款表的造型太中规中矩了，你又不是大品牌，干嘛那么老实啊？这个表壳的中段如果能设计得更宽一些，形成阶梯式的表壳可能会更显好。不管怎么说，期待高超下一部作品能够更上一层楼。脸都有点绿了啊！绿色表就先说到这里，你心目中生活过得去的绿是哪款呢？你们喜欢什么表告诉我们，我们的小编还会组织下一次选题跟大家分享。欢迎大家一键三连，留言互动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谢谢，再见。